女孩、女人最怕的是什么？最怕的就是别人说她老。大家好，我是大都天理友，今天也是这个华伦频道的主讲。首先要介绍的就是在台上看中的这一个产品，就是白藜芦醇。那这个艾可罗这个产品是针对什么？针对抗氧化。那里面最主要的成分是什么？就是葡萄萃取，还有就是那个红石榴，这两个产品都是针对抗氧化。那很多人也问，到底抗氧化是哪里做什么的？首先，女孩子就最喜欢，为什么？因为它能够防止它延缓老化，这个很重要。那大家都知道，女孩、女人最怕的就是别人说她老，对还是不对？那如果说今天你吃了一个抗氧化，为什么能够防止老化？主要的就是。老化是谁造成的？就是自由基造成的，我们叫费列那个。所以自由基它会伤害我们的细胞。那今天白藜芦醇它最大的功能就是它能够抗老化 ，OK， 就是将自由基消灭掉。大豆，关于市场上有人说它的味道可能就跟之前有一些分别，这个是怎么一回事呢？好，我做这个行业已经有20多年了。时常都会有顾客问同样的一个问题哈。首先，这些天然的产品，的饮料哈，来自于不同的国家，尤其是在四季的国家。OK， 那如果四季的国家，它就有分春夏秋冬，每一个季节 ，OK， 它来到的这一个产品哈，有时候颜色啊、味道都会有一些差别，那是肯定的。但这一个不是我们的对比，我们公司工厂的对比是。将颜料里面的有效成分萃取出来，哎，就是在工厂里面，我们会有一个对比指标。所以在科学家提炼出来的时候，我们的公司会有一个实验室会做对比，它里面的有效成分，那个才是正确的。OK， 味道跟颜色 ，OK， 它会有差别，是因为它是四季的关系。那我们在马来西亚也一样，虽然马来西亚没有四季啊，你看我们的猫山王榴莲就好啊。它可能每一次的季节出现的榴莲，猫山王榴莲的味道跟甜度都会有差别。为什么？因为第一，你要知道天气，尤其是水分、太阳都有关系。那最主要的话，颜色跟味道它不是我们最终的对比，我们是要对比它里面有效成分，这个才是正确的。所以，所有的这一些顾客们，大家一定要放心，尤其我们的产品。得到马来西亚卫生部的认证，也得到清真食品认证，也得到这个保险公司都接受我们投保200万马币的，所以这个是很重要啊。我们是有一定的这个保家的工厂的信誉的一个公司，希望大家能够放心的去服用这一个艾可罗的产品，好不好？